打鼾可以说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项警讯。台湾约有70%的民众有打鼾的困扰，而严重的打鼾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警讯，会直接影响生活的品质。陈玉峰医师表示，若有严重打鼾情况的民众，都应速自来医院接受诊断治疗，别让鼾声影响睡眠品质。打鼾它其实是呼吸中止的一个前兆，也就是它是一个警讯。那通常根据统计，台湾大概有70万人左右有这一个打鼾的问题。那当中有更多的人是有打鼾的这种症状所以产生。那当然，如果说你有连带因为中止的问题导致，比如说白天精神不济啦，那或者是情绪暴躁啦，甚至长期的血压控制不好啦，等等这些状况，其实那就有可能表示说，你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没有办法得到一个适当的一个氧气的一个充足的一个给予，就是说你没有办法得到一个适当的休息。那这样子就很有可能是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产生。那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就应该要到医院来，然后经由一个睡眠中心的一个评估，那我们去诊断之后，然后给予一个适当的一个治疗。有打鼾问题的70万人口当中，则有超过40万的人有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而男性的比例更远远超过女性。若因严重阻塞导致睡觉时吸不到气，让身体处于在缺氧的状态，则会容易引发中风、心血管疾病以及提高猝死的风险，是不容忽视的问题。时方新闻杨玉带徐建义高雄采访报道。